作为国防科大毕业高材生的我，军工503所不敢要，北方重工801厂不敢用，东海设计院也直接拒绝，只因我被局座看上了。因为我激活了山海经黑科技系统，只要忽悠别人相信山海经黑科技，就能获得探索值，而探索值能将我忽悠别人的黑科技全部实现。局座在看完我写的山海经量子黑科技报告后，眼睛彻底放光。这小子比我还能吹，居然说山海经里的神水清明是灭绝体间经典，玄武是量子强力场护盾，鲲鹏是离子引擎空天航，就这吹牛的本事，绝对能唬了鹰向原地360度晕眩抠脚冒冷汗。我战忽局后继有人了，不错啊。怎么样？现在5大战区全军上百所科研机构，也就我收你了。即刻入职战忽局，特招入伍，对标助理研究员。此刻局座一副我吃定你的傲娇表情。那个，作为一名国防科研工作者，我应该坚定自己的理想，要有抵抗诱惑的决心。别避避，说人话。给加钱，业务经费管够。哦，你小子胆肥啊！不过我喜欢，给你10险1金都没问题，爽快。闻言，一旁的国防科大校长陈继礼院士感慨道：“国防科大20年来最好的苗子就这样毁了。”魔都在战忽局报道了1周后，我终于被局座给喊到跟前。局座，您终于记起我了。我现在每天闲得蛋疼，按照您的指示，在西方各大平台水贴，到处散播鹰将国会高层有一半是蜥蜴人的谣言。什么谣言？那叫计谋，36计中的无中生有，无懈可击吧？嘘，上头来任务了。歼35马上要列装全军了，白头鹰10几颗左眼光学卫星全天候盯着咱们的军事基地，上面意思呢，不想让鹰将一直盯着歼35，所以急迫需要放出一个烟雾弹，具体你懂的。局座，懂，我太懂了。说穿了，就是在网络上放出华夏其他军工科研项目，比如传说中的6代战机啊，轰20电磁大炮啊，吸引西方注意力，降低歼35的存在感。嘘。总之这东西呢，推出来必须让人一听就觉得高大上，类似南天门计划这些，最好让人感觉很牛逼的样子。我懂。2个月后，魔都有一场航展，我计划咱们战忽局推出个最新型战斗机项目，比6代机还牛，搞个空天战斗机，然后放到航展上，放给国人参观，顺便高谈阔论一番，吓一下鹰将脚盆机之类。毕竟军事武器装备一代研制一代预研一代，很正常嘛。对。具体有什么要求？没什么要求，就是外观一定要屌炸天，科幻感十足。简单来说就是模型，不过质量可别太差，让人给瞧出来就麻烦了。放心，那个局座，经费能给多少？这次上头挺重视的，100万。太少了，起码得200万。你小子行吧？谁叫咱战忽体系是国防事业不可缺失的一部分呢？哦，对了，空军呢还支持了咱们一架退役歼8，上头意思就是拿这架战机改良升级一下，我给你个红头文件，拿着这个就能找个单位配合改装。好，小赵，你放心大胆的整，国家给你当靠山呢。留下这句话，局座火急火燎的赶往烟屏开会去了。与此同时，我也来到魔都市郊某军研基地，眼前堆放着一滩破铜烂铁。歼8，这比我老豆还老啊。系统开启暴力魔改。山海经黑科技系统为您效劳，当前探索值100点，检测到破损歼8战机一架，开启暴力魔改。魔改方案1为玄鸟空天战机，消耗100探索值。魔改2青鸾太空侦察机，消耗5000探索值。魔改3孤惑鸟外太空歼击机，消耗1000000探索值。看着各种方案，我满眼火热，但也只能无奈的选择魔改方案1。毕竟要获得探索值，就必须对山海经那个传说中光怪陆离的世界进行深入研究，并获得世人的认可。这些年，我也是好不容易才积攒了100点探索值。开启暴力魔改，正在计算改装程序，空天动力学改装方案生成 ，AI 控制程序生成，电循环发动机方案生成，矢量推进装置方案生成，过载保护舱改装方案生成，武器系统改装方案生成。当前提供巨型机械臂智能研发台1座，备注可随时提取。在一系列密密麻麻的改装方案生成后，跟着所有数据信息和技术手段犹如醍醐灌顶一样进入我脑海，瞬息我便掌握了制造玄鸟级空天战机的核心技术。接下来便是改装战机所需的原材料了。我立刻掏出电话，以特仕2科的名义和局座留下的那份红头文件，在5大战区各大机构申请相关材料。啥？超温合金来上500斤？有红头文件也不行，顶多给你20斤。来金属要10斤，开玩笑，全线不够，给你500克算支持贵方研究了。高纯度钨铬金属50斤，要不我这个屏东战区后勤一把手你来当，给我整个1斤就行。你说你什么单位？总炸药局下辖特仕2科。战忽啊，瞎胡闹呢，一边玩去。经过2个半小时的软磨硬缠，我使出华夏最顶尖的忽悠法，
总算是将一些稀缺军工级别金属给搞定，可算是把材料忽悠齐全了。接下来就是正式改装了。我用局座给的红头文件以战忽局名义向上级薅了1000万的经费来改装战机。局座得知后差点气吐血，毕竟他只是想让我搞个战机模型忽悠鹰将，而他不知道的是我搞的不是模型，是拥有全面性能碾压全世界的玄鸟空天战机。臭小子，说好的200万经费，你怎么搞到1000万去了？还把咱战忽局明年的经费都给透支了。你这样搞，一旦出问题，连我都要被你搞上军事法庭。不是您让我整高大上一点吗？您还说战忽体系是国防事业不可或缺的一部分，让我放心大胆的整。大胆！不管你在搞什么，明天就是航展了，现在立刻马上去准备航展，航展结束我再和你算账。哦，好，我马上弄完就以您的名义申请空权开过去。开毛线开，开露馅了怎么办？这找个特种挂车运到航展，相关程序找地方机构审批就行，再拿红头文件找相关机构以特2科的名义申请路权。这么麻烦？翌日航展举办中心广场上，一架浑身包裹黑布的战斗机模型抵达航展举办地。我拿着准备好的资料牌竖在展位前，牌上写着华夏新一代玄鸟隐身空天战斗机。玄鸟战机，这什么来头？不好意思，航展开幕前这玩意属于军事机密，不允许泄露任何信息。有这么夸张吗？半小时后，随着航展即将开幕，一辆考斯特公务车里走下来几名白发苍苍的老者，有歼20总师王阳教授，歼35总师袁山河教授，国产大飞机胖妞的总师沈豹石教授，全是华夏航天军工的定海神针。一旁站着大量荷枪实弹的军方人员维持秩序。王总师也来了。这次航展是建国以来最大的一次，又恰逢歼35列装全军部的布来。对了，老秦，你们轰20项目多久没消息了？别等咱们的空天轰炸机都鼓捣出来了，到时候你们轰20都过时了。几位总工程师一顿寒暄后，航展正式开幕。一时间，华夏战机群星璀璨，特别是歼10展台。因为前段时间小石在海外扬威，力避高卢机的飓风战斗机在国际上可谓名声大涨，大量游客围聚在歼10展位前，兴奋点评。今日宗门大会，小石可谓惨不忍睹，其他老大哥们都有棚子，就我他喵盖了个一次性桌布。如今我凯旋回归，不是想证明什么，就想有个棚子。是啊，小石这次可是立了大功，都能上桌和老大哥们亮亮相呢。那肯定啊，毕竟歼20能隐身，歼35能上舰，歼16电子战最强，歼10见过血。游客们议论的眼眸里全是对小石的喜爱。与此同时，中央广场，歼20总师王阳瞥了眼那隐约可见的外形姿态，好奇地问道：“这是哪个单位的展台？”是战忽特2科的项目，上面发过文件和白帝战机一个特性的模型。哦，感情是国家应对媒体和西方的战略威慑啊。此时局座也赶到航展现场，看见一众航天大佬们，他简单的打个招呼就来到我身前。见到局座后，我立马递给他一份资料。局座您终于来了，这是战机资料。写这么牛逼，还等什么呢？快把东西亮出来啊！恰好这时媒体记者把话筒递过来采访，见状局座立刻露出笑容。各位游客朋友们，在我身后就是咱们国家立项长达15年之久的7代战机。话一出口，各个游客瞬间瞪大瞳孔。至于一众总师们强憋着笑意，一个个双手背负，淡然立在展位前。不愧是局座，7代机立项15年都能吹出来。众所周知，军工科研一向是装备一代，研发一代，预研一代。这架玄鸟战机便是预研中的华夏第7代战机，属于隐身空天战机，最高时速可达18马赫，具备全无人化作战能力，既能在大气层内飞行，还能实现多层变轨，拥有深空远程雷达、电磁炮、激光武器、人工智能自主作战系统等未来技术。今天，我代表相关机构正式公开玄鸟战机的资料信息。局座说完，立马眼神示意我掀开黑布。很快，一架锃光瓦亮的战斗机映入众人眼帘，全黑色机体，充满未来科幻感的流线型机身，近乎完美的外观和气动布局，双翼上更是镶嵌有密密麻麻的金属雨林装甲。好似一只振翅翱翔的玄鸟，栩栩如生。这一刻，这架玄鸟空天战机直接炸裂无数人的眼球。卧槽！卧槽！卧槽！竟然比网上传的白帝战机还帅！太梦幻了！你们看机翼上的金属羽翎，就好像真的翅膀翎毛一样，太璀璨炫目了。此刻现场众人纷纷议论起来，场面堪比菜市场，就连几位总工程师也陷入极致的震撼。没想到战忽导忽的模型这么帅，真不愧是国家栋梁。我操，难怪这小子花这么多钱，就这设计用歼8能改出来，也是难为他。小赵同志，好样的！那个，您不找我算账了？算啥账？一家人算账多生分。此时一旁的毛熊国游客质疑道：“这肯定是概念机。鹰将之前还说他家有外星人呢。”闻言，局座回头看了眼战机模型，瞬间动力十足道：“什么叫概念机？这是我华夏耗费无数精血、历时15年苦心精研的玄鸟战机，怎么可能是概念机？”那你倒是讲讲参数。这个
小赵你来，放心大胆的讲，国家给你撑腰呢。您确定？肯定，就怕你这一石头砸下去不够响亮。好，各位，接下来战绩参数由我们特二科赵部主来讲，他是专业的。各位朋友，玄鸟战机是我们科研学者从华夏神话《山海经》里获得的灵感。《山海经》有言，北海之内有山，名曰幽都之山，黑水出烟，其上有玄鸟、玄蛇、玄豹、玄虎、玄狐鹏尾。而事实上，《山海经》从来不是舌尖上的食谱，而是一份《山海经量子黑科技百科大全》，里面记载了上古神秘文明的科技产物。玄鸟战机也是从中获得的设计方案。话音落下，全场轰然沸腾，几位军工航天专家下意识地狂吞口水，彻底头皮发麻。上午还真是长江后浪推前浪，不过貌似玩的有点大。他怎么敢说？这也太离谱了！虽然我们都知道特二科的工作性质，但这完全是违背现代科学主义啊！你心中的成见是一座大山，这简直太牛逼了！这小子让你有，至少要说起来科学嘛。你怎么竟往山海经扯来？局座被吓傻了，满脸煞白的反应过来，害怕暴露的他立马跑过来阻止我继续说下去。臭小子，差不多了，你这是在给国家压力。再说下去，别说我给你撑腰，国家都给你撑不了，你知不知道？我准备了这么久等的就是今天这探索值不得起飞，我有分寸的。局座您放心，您先休息，这些小事我来代劳就行。局座让我用歼8改模型战机忽悠鹰tượng，而当模型在航展亮相后，他彻底慌了，就连一旁的几位航天工程师都感到后颈发凉。在听到我科普的山海经量子科技后，所有人没有沸腾，没有喧嚣，现场安静的可怕。见众人没啥感觉，我便接着投下重磅炸弹。各位朋友，其实《山海经》通篇全是黑科技，比如北次三经，遇水出烟，是有大蛇，赤手白身，其音如牛，见则大汉；西次四经，大贤之山，无草木，有蛇名曰长蛇，其毛如黄，其音如鼓。所以这所谓的长蛇，其实是一种核动力无轨列车，其音如鼓，是因为发出的机器轰鸣声响彻云霄；见之大汉，是因为其驱动采用核动力，也就是现代科学提到的烧开水，通过提取海水进行高气核穿气的聚变，形成核燃料。另外还提到这些怪蛇出入必有风雨，风雨便代表能量和辐射现象。至于龟壳鱼，其实是各种建立在湖泊水泽中的核能工厂，乃至核子潜艇驱逐舰。闻言现场彻底炸锅，什么情况？不是介绍参数吗？怎么越扯越远？科学给你说成玄学了。小同志，够了。见20总师王教授喊停，我也只能尊敬地答应下来。此时一旁反应过来的记者激动道：王老，请问这架玄鸟战机是否具备升空以及作战能力？这个具体数据保密，不可分告。那请问各位总师，可否启动玄鸟战机做一番演示？哪怕不升空也行，听一听引擎声也爽啊。就是，请启动玄鸟战机。说到这里，所有人立马沸腾起来，期待值爆表的他们压力瞬间给到几位总工程师，几位大佬，你看我，我看你，最后一致的看向局座。看我干啥？局座被几位总师的眼神盯着无处可避，见状我立马上前解释道：几位总师，这架玄鸟战机其实是可以启动工作的。你们特哥这次鼓捣了个大项目啊！这种模型机连模拟功能特效都做出来了。闻言，局座先惊后喜，他立刻拿出手机，看着网上有关玄鸟战机的人气飙升到全网头条前3。此刻他内心的喜悦彻底爆发。这1000万的军费花得不冤。小赵同志，你这次的表现是真的很好，你知不知道？局座满意就行。既然战机可以工作，群众们又如此火热，盛情难却，你不如进去简单操作一番，让观众网友们过过眼瘾算了。行吧。随后我扫了眼四周，在一众情绪高涨的声音中来到战机驾驶舱。机舱内的操作感布局跟华夏现役战机差不多，虽然没有足够长的跑道，不过还好玄鸟有垂直起飞模式。我虽然不是专业的战机驾驶员，但有智能操控系统，飞氧圈应该没问题。启动。此刻战机周围站满人，都在期待这架玄鸟战机的咆哮。机盖还带升降，搞得有模有样的嘛。这小家伙建站搞得还挺严整的，战机细节做到如此地步，不知道是哪家军工所的手笔，这起码得几十位8级钳工连续奋战好几个月才能鼓捣出来。几位总师大佬说话间，声音效果不错。卧槽，真有引擎声啊！卧槽，牛逼！引擎声响起后，现场瞬间沸腾。特别是咱们家的游客，一个个心有所触，甚至有的眼眶都已经红了。而在另一边观看直播的网友也纷纷点评：这没啥看头啊，这连概念机都算不上的铁疙瘩而已，只是装个模拟引擎系统，释放点音效出来罢了。就是局座又来忽悠人了，什么华夏历时15年苦心研发的7代战机，纯就是大忽悠。在网友们议论的火热时，航展现场陡然响起一阵急促的警铃声。警报！警报！玄鸟战机即将进入垂直起飞姿态，请四周无关人员立刻转移至安全区域。
瞬间一股无形的冲击波震慑现场每个人的心头，屏幕前的网友猛地瞳孔巨震，现场的几位教授更是一脸懵。什么情况？这小子想干嘛？此刻几位教授看到战机那窝喷口逐渐散发出高温火焰的形态，几人猛地揉了揉眼睛。这是涡分装置启动了。什么？卧槽！快看，玄鸟战机好像动了！见状，现场四周人群发出巨大的喧哗声，每个人脸色都是煞白无比，下意识倒退了几步。这时，一道气浪以玄鸟战机为核心，快速向四周蔓延。只见机体双翼那布满金属鳞羽装甲逐渐焕发出炙热的烈焰光芒，红、橙、金三色交织，机翼犹如一只振翅翱翔的玄鸟，即将点燃天穹。机翼上每一根仿生灵羽都流转着如火焰般跳动的光辉，双翼仿生灵羽犹如一道道矢量喷口，以氢燃油混合的动力彻底喷涌而出。什么情况？这架玄鸟战机好像要起飞。这时，王老等军工航天专家们凭借多年经验，刷得旗变色，立刻猛地大喊道：“退！所有人退后！”见此情景，局座整个人都不好了，彻底懵逼。你这不是说好的模型机吗？很快，现场治安人员和军方人员一个个如临大敌，指挥秩序，将所有观众驱赶到安全位置。局座等人也是当场撤出10来米开外。他要干什么？现场根本没有足够长的跑道，就算他有足够的引擎驱动，也不可能安全起飞啊！几位总师对视一眼，都看出对方眼中那深深的凝重和震惊。是，那涡分火焰密布在战机双翼的仿生灵羽，化作密密麻麻的矢量喷口，还有这引擎声，代表着战机彻底启动，这怎么可能？除非……几位总师头皮一麻，下一秒失声齐喝：“垂直起飞！这架玄鸟战机有垂直起飞姿态！”我了个亲娘嘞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而此刻，王老等人第一时间看向局座，这回局座也快哭了，整个人凌乱无比，彻底没了主意。怎么会这样？这明明只是一架模型机呀！就在这时，整个航展基地发生巨大的震颤，围观在现场的游客和工作人员们耳边响起震天气爆声。上世纪的老古董歼8被我用山海经黑科技爆改成玄鸟空天战机。当爆改后的歼8玄鸟战机在航展启动后，所有人彻底疯狂，因为这架战机此刻已经垂直起飞姿态。见此情景的局座瞬间神经紧张，毕竟他的目标只是想让我搞个模型忽悠鹰将。而此刻航展现场几位华夏军工总师脸色煞白，因为这是他们第一次见到战忽导呼的模型居然是真的，还是集其各种尖端技术于一体的顶级国运空天战斗机。更令他们想不到的是，战机是歼8改。此刻战机驾驶舱一团深蓝色液体温暖袭来，顷刻间将我周身笼罩，这是深海液制成的抗聚酯保护液。这么专业。见状，我立刻按下一键驾驶功能。玄鸟战机已进入智能驾驶模式。1号玄鸟引擎状态完美，2号玄鸟引擎状态完美，3号玄鸟引擎状态完美。检测到当前地形无法使用跑道起飞模式，玄鸟智脑自动切换至垂直起飞姿态。当前升力数据：1号引擎500千牛，2号引擎530千牛，3号引擎560千牛。起飞倒计时：3、2。在航展无数人的注目下，一声狂野咆哮声后，战机拔地而起，直升天穹。与此同时，航展基地一处军方临时指挥棚里，一台重型仪器发出尖锐的警报声，检测到未知战斗机信号源，是否接入？此时航展现场所有人懵了，不是只答应听引擎声吗？这，没想到几位总师还是语言艺术家。卧槽！这窝分都冒马鹤环了，还直接干出垂直音爆，这还是航展能看到的吗？这时，一名军迷激动地捧着手机，镜头里正好记录了玄鸟战机一飞冲天的画面。卧槽！拍到了，我拍到了！不到2秒的功夫，玄鸟战机已经攀升到了500米高空，引擎喷射口那恐怖的火焰彻底震撼着所有人的眼球。这是哪家军工所研发的产品？绝对是国运级项目。哇，国运级！闻言，一旁歼35总师袁山河颤抖开口：“我估量了下，刚才那架战机升空，推力起码超过了500千牛。目前最先进的全球5代机 F-22猛禽搭载的涡扇发动机，单个引擎最大推力也不过才110千牛而已。咱们国家的歼20最先进的一款，采用双引擎，推力也不过才达到300千牛。而且这架玄鸟在这样急速的垂直起飞模式下，升空推力起码干到了500千牛朝上。这怎么可能？如此急速状态下，战机横架结构居然没有崩溃，这肯定是采用了什么新型材料技术，垂直音爆都干出来了，攀升速度起码超过260米每秒了。几人直勾勾盯着天空中的小黑点，直至看不见。在相视一眼后，数据，我要最直观的数据。一众总师环视现场一圈后，遗憾地发现没有找到任何记录数据的仪器。毕竟玄鸟战机升空太突然了，航展根本没做任何准备。还没等几人缓过来，再次瞳孔紧缩。军方那边一点动静都没有，这难道是雷达完全检测不到这架战机的任何信号源？说到这里，几位航天总工程师彻底懵了。
也就是这时，一名肩扛将衔的军人疑惑地走来。是陈将军，几位总师，刚刚现场指挥部检测到一股未知战机信号源，但很快又消失不见。结果我出来后看到一架战机升空而起，关键是尼玛像发射火箭一样弹射冲向了天空。我怎么不知道咱们有这样先进的战斗机？难道是几位的杰作？可我没有接到任何通知啊！这个我们也不知道啊。很快，航展临时指挥部所有人神情严峻地盯着眼前的仪器。根据现场拍摄的画面，可以确定玄鸟战机的确干出了垂直引爆，另外，我们目前在雷达上没有侦测到任何信号。闻言，现场几位总师再也抑制不住了。这绝对是咱们国家隐藏最深的项目！快，老王，掐我一下，我要确定真的不是梦。一顿喧嚣后，反应过来的几人猛地看向局座。我不知道啊，我只是让小赵同志整个模型机，我也不知道他联系了哪家军工所啊。见局座不像撒谎的样子，几位总师眉头一皱。除了我们，这期航展也只有情飞601所的老杨没来了。快，接入卫星加密频道1.01赤红级代号。王老在军用通讯仪上输入自己的权限代码，很快，在响了7、8下后，电话接通。对方在听到玄鸟战机的事后彻底懵了。王老等人得知不是程飞搞的也懵了。现场所有人瞬间脸色煞白，毕竟这种级别的战机出现，如果不是本国的，那未知危险他们不敢想象。就在这时，一则神秘的通讯接入，再看清是我后局座猛地喊道：“小赵啊，你快说清楚到底什么情况？不是局座你让我整一款高大上的概念机吗？可我没让你高到大气层上啊！”见状，一旁的王总师立刻询问道：“那个小赵同志，请汇报你现在的高度。目前飞行高度28000米。这才多久，直接整到上流层了？其他数据呢？这样吧，我把玄鸟战机的数据共享到指挥部。”很快，一则信息接入：玄鸟战机当前飞行速度2.6马赫，飞行模式智能驾驶，机体温度262摄氏度，矢量喷口稳定，战机护甲正常。然后就是一大堆局座看不懂的数据共享。战机外部温度超过260度，哪怕有热胀涂层，战机内部起码也超过100度了。可小赵同志明显没事，这怎么做到的？还有这智能驾驶，甚至连我们最先进的巡天军事卫星也没有检测到遗失信号。小赵，你是如何抵御超音速状态下的过载飞行？不是我抵御，是战机里有过载装置保护，利用深海液形成人体全面消解了 G 值影响。闻言，指挥部惊骇一片。良久，王老才硬着头皮道：“赵同志，你先回来再说。这我都快飞到近地轨道了。”就在这时，我余光瞥到一团黑漆漆的事物从视线飘过，手一哆嗦，直接按下了武器键。一声沉闷的爆炸瞬间淹没那团没看清的事物。下一秒，地面指挥部所有人目瞪口呆，安静的可怕。你刚刚说什么？第一次驾驶战机没经验，刚刚我以为是陨石呢，赶紧按下了电磁炮，结果好像是不小心把鹰将的2颗星链卫星给打下来了。我驾驶老古董歼8改的玄鸟战机不小心鹰将2颗星链。地面航展指挥所众人得知后彻底慌了，招我入战呼的局座更是被吓得一脸茫然。而他们不知道的是，鹰将那边也是一脸懵，因为对方完全检测不到玄鸟战机的存在。臭小子，让你搞模型，你搞空天战机，还在航展众目睽睽下垂直起飞，现在还用电磁炮把鹰将星链打了，你知不知道这样会引发国际动荡？局座你放心，鹰将不会知道是咱们干的，毕竟玄鸟战机没有图标，另外攻击时间极短，鹰将最先进的锁眼卫星也捕捉不到。闻言，一旁的陈将军质疑道：“小赵同志，你确定？”“是的，将军。”“哦，还好还好。”此刻指挥所众人除了局座外，都流露出兴奋的神情。见状，我扭头看向另一边那密密麻麻的几十颗卫星。鹰将星链卫星是马克公司建造发射的民用卫星，目前已经往太空发射了好几千颗。说是民用，但实际上也算军方专属了。这些年暗地配合着白头鹰的军方机构干了不少祸害华夏的事。反正轰2颗也是轰，轰一堆也是轰，要不都给他点了，打趴我。别停！哦，不，别轰！陈将军心脏差点被吓得跳出来，立刻出声制止。见状，我也只能先忍住。此时，一旁的王老强忍着激动的情绪开口道：“小赵同志，你先返回地面再说，我给你个坐标，你直接驾驶玄鸟战机飞抵这个坐标位置就行。”“哦，好。”“对了，你看能不能把玄鸟战机的隐身功能关了，要不然飞到低空，万一被红外和光学探测装置捕捉到就麻烦了。”“好。”在收到坐标位置后，玄鸟战机以俯冲姿态开始往地面急速飞行。同一时刻，玄鸟战机共享的数据也清晰映入众人眼帘。玄鸟战机当前速度2.8马赫，预计到达目标位置8分56秒。紧跟着再次更新，当前速度6.2马赫，预计到达目标位置2分39秒。目睹这一幕，几位总工程师身体剧烈颤抖，满脸通红。巡航速度6.2马赫，直接吊打全球。与此同时，龙国5大战区各大作战指挥部，一声急促的警铃声蓦然大作。警报！警报！雷达捕捉到不明飞行物正以超过6马赫的速度向我国境内急速掠敌，1级战备启动，1级防空警报，疑似敌袭，疑似敌袭，目标确认无任何我军方代码标志，确认为不明敌方装置，初步判断为超音速导弹。
请求启动赤级19反等系统。同一时间，地精某办公处，一位老者怒气冲冲地跟随那位前往地下防核爆碉堡进行躲避。疯了，是哪国的超高音速导弹？这是要提前开启 S3赛季吗？此时，一名工作人员神情凛然地走过来汇报：肖老，是白头鹰的外交公文，文件上写着。兔子，你们是不是疯了？不就是提高点关税吗？有必要炸掉我们2颗星链卫星吗？什么情况？闻言，工作人员迅速打开电视，赫然是白头鹰的 SBSB 新闻频道。据悉 ，Spex 集团目前发射的2颗近地轨道卫星在太空中被不明武器击落，继而引发星链卫星网大面积通讯中断。目前有能力往太空发射武器的国家，除白头鹰之外，仅有猫、熊、兔子。目前2国尚未发表声明。在此，我们严厉谴责此等战争行径。是咱们干的？不可能！5大战区没有地精总部的策令，绝不可能做出如此挑衅的举动。闻言，肖老心头猛地一颤。毕竟此刻高超音速导弹已经袭来，容不得他犹豫。准备启动黄泉系统，无论是鹰将还是其他挑事者，犯我华夏者虽远必诛。见状，现场众人脊椎补一股凉气，直冲天灵盖。因为黄泉系统和毛熊国的死亡之手系统、白头鹰的真理权杖同都属于自动核反击系统平台。一旦检测到本国遭遇核打击，将即刻启动核反击。只要通过3道核准令，那就是大蘑菇对轰。与此同时，魔都航展指挥所几位总是激动的心都快跳出来了。卧槽！短短1分钟就从外太空出现在魔都上空，这速度太恐怖了！走，立刻赶往梅山基地。就在这时，整个魔都上空爆发一阵急促的防空警铃声，请所有市民立刻就近前往地下防空洞。重复，请所有市民立刻就近前往地下防空洞。什么情况？这时，一旁的通讯兵颤抖道：“不好，玄鸟战机的代码只接入航展指挥部，还没来得及在5大战区的后台系统进行更新。”闻言，几位总师瞬间脸色大变。快，马上通知5大战区！与此同时，另一边梅山基地某军事瞭望塔上，一名哨兵看着远处天际陡然出现的一架充满未来感十足的梦幻战机，战机双翼上密布的金属鳞与不断变化着矢量喷口的频率，整架战机就这样悬停在基地上空。指挥部，敌袭，未知战机出现在我领空，请求战机升空。很快，防空火炮开启，实弹装填，随时准备开火。另一边，一群刚完成地面操练的王牌飞行员们错了仰头，看着这架没有任何信息标志的未知战机以左部悬停姿态立于头顶，瞬间一个个火冒三丈，激动的往停机坪跑去。飞廉请求战机升空，让我干死他。代号星龙可以作战。重复一遍，星龙是漫游状态，请求升空，请求升空。指挥部通讯员们一个个瞪大瞳孔，都能清楚感受到这群飞行员们的激动情绪。也就是这时，一道代码终于在系统后台更新完成，同时一段播报响起：所有反击系统立刻停止，那是我们的飞机，那是我们的飞机。听到通讯仪的声音，梅山基地指挥中心所有人都懵了。同一时间，5大战区军方后台系统代码更新。听到电话里急促的声音，一个个指挥官们拍着胸口。赤旗19系统都差点激活了，还好最后一步没按下去，否则明天就是新闻头条。此时，地精一个神秘4合院的地堡内，肖老等大佬们也是狠狠地咽了咽唾沫。幸好3道核反击指令只开启了1道。与此同时，我也接入了梅山基地的军用频道。你好，这里是玄鸟战机，请求降落，请求降落。好的，请降落至2号跑道。此时，飞行跑道上正咬牙奋力往战机方向奔跑的飞行员们，收到指令后，一个个瞬间石化当场，下意识仰头。只见那架悬停在半空中的梦幻战机，好似一个羞涩的小孩，轻轻晃动了下机头，仿佛在打起一声招呼。这架战机是咱们的。好科幻的战机。见状，所有飞行员下意识揉了揉眼睛，脸上的神情也从一开始的呆滞逐渐转换成激动，一个个眼眶也变得红了起来。下一秒，所有人爆发出一阵整齐的喧哗声。我操！局座为了不让鹰将盯着歼35，煞费苦心的把我从国防科大招入战忽搞战机模型转移鹰将主义。当我驾驶模型战机从航海飞上太空，降卫星并且安全着陆时，局座就被一群总司保卫部的士兵围了起来。张局座，你因为违反相关保密协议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你们凭什么抓我？闻言，对方也不墨迹，直接拿出手机播放局座在航展面对广大游客侃侃而谈的画面。见状，局座眼珠子都快掉下来。我那是吹牛啊！你们保卫部又不是不知道我们特尔克的性质。吹牛，垂直音爆都出来了，这什么概念？哪怕现在核动力航母项目都没它重要，这就是咱国家秘密建造的期待机。你倒好，当着全网的面把参数功能全爆出来。你知道航展上国外机构安插了多少间谍吗？此刻局座满脸煞白，毕竟他怎么也没想到让我捣鼓的模型竟然是真的国防利器，因为他招我入战忽也是看我吹的山海经量子科技够离谱，很适合战忽。我真不知道小赵他能把期待机都给鼓捣出来了啊！见状，对方满脸疑惑。字是你签的，经费是你批的，第一负责人也是你，你跟我说你不知道，局座你还是跟我们走一趟吧。这吹了这么多年没事，
怎么就？此时，龙国屏东战区眉山基地，一群所属番号为应龙的王牌飞行员们激动到心脏都快跳出来，围着玄鸟战机四下打量。小兄弟，你说你是战呼局的人？对，局座的部下。那这是啥型号的战机？我怎么从来没见过？这个保密。小兄弟觉悟不错嘛。旋即飞行员将目光投向战机，越看越喜欢，越看越兴奋。这时，陈将军与几位总师赶到现场，一众飞行员也被驱散而去。毕竟他们也知道自己保密级别不够。此时，歼20总师一股火热的眼神盯着我道：“小赵同志，这架玄鸟战机是你们战呼局从哪个机构定制的？国内各大兄弟机构我们都知道，没有这样的技术。不是军工机构搞的，是局座让我用歼8改的。”瞬间，几位总师瞳孔巨震，互相对视着。歼8改，这就算你说的是真的，那你的改装地点呢？背后团队呢？改装点在军工6院一个小车间里，没有团队，就我一个人。什么？一个人？没办法，谁让咱战呼局就局座一光杆司令外加我一个小兵。说到这，我扫了眼四周，发现没看到局座。局座跑哪去了？难道又去烟屏开会了？这小子说话比局座还离谱。就当你说的这是真的，那研发时间，还有这发动机技术、热胀涂层隐身技术，还有打造战机的材料从哪里来？没有研发，我这是改的，时间2个月吧。技术是我自己研发的，材料是局座给我红头文件向各位总师部门申请的。当时你们部门太抠了，不然玄鸟战机性能还能更加强悍。闻言，几位总师浑身一颤，旋即看了眼战机，一个个的眼神里全是懊悔。毕竟对于他们这些航天军工专家来说，哪怕性能只多一点点，那也是奇迹。良久，几人突然发现不对劲，立刻聚在一起商量起来。这小子就算是天才，也不可能在2个月完成这种性能的战机研发改装。只有一种可能，他背后是一整个国家。出于某种考量，国家不想公开这个研发团队。别忘了他是战呼的，应该是假借他之手把玄鸟战机推出来。不错，绝对有某个我们所不知道的神秘部门在背后出力。如果是这样，一切都合理了。几位总师都是从特殊年代走出来的，深知在某些时候国家也需要藏拙，不可能全部暴露底牌。很快，玄鸟战机被拉到某个车间，开始了一系列的检测。几位总师在看到战机检测数据后，都被震撼得合不拢嘴。整体战机改用多达29种军工级别重金属，还有机体重要部位金属测试，其绝对硬度直达12级强度，远超各国战机强度。根据检测数据，我估计玄鸟战机性能超出歼20、歼35等战机2.5到5倍，还是个阉割版。这岂不是说玄鸟战机能够正面扛下导弹爆炸？何止啊！机翼部分的金属淋雨检测后为某种超先进的护甲装置，除了带有矢量喷口功能，另外这种金属淋雨还能吸收振动波和其他动能，抗冲击强度达到13级。要知道，制造航母的金属抗冲击强度也不过才8级，还有金属屈服极限、超高温、超极寒、超重压等等。而现在玄鸟战机全身每个部位所采用的金属 MPa 值是战略级军工金属的6到10倍。此刻几位总工程师已经震惊到无以复加的地步。这时局座打来电话：局座您跑去哪了？我跑去哪了？我被保卫部的人逮了，你还有脸问？快来配合交代问题。一番询问得知缘由后，我也傻眼了。局座，这你不可能怪我，是您说的，要让鹰将把注意力从歼35列装全军这一点放到其他方面上。而且现在网上全是玄鸟战机的话题，我看到网上都有网友评价玄鸟称其是华夏的空军霸王，新一代王者。局座，我跟你说，鹰将这回绝对慌死了。鹰将慌不慌，局座不知道，他只知道自己这回已经慌得汗流浃背了。总之你先别管了，快来捞我！局座刚说完电话，就被一旁的男人接了过去。你好，我是隶属燕平总司保卫科的秦墨，有些问题需要你本人过来一趟。刚挂电话，王老就来到我身前安慰道：放心去吧，这里会有军方的护卫安全将你送到地方的，我们也会配合上面进行反馈。放心吧，局座好歹是个少将，估计上面也就是做做样子，很快就能放出来。闻言我点了点头。很快，魔都军部某机构大楼审讯室，臭小子，你快跟秦科长说说玄鸟战机到底啥情况。好的，局座。半小时后，在了解完战机情况，秦墨满脸震惊，随后他看向局座：算了，就像张局座说的，除了垂直音爆外，其他都是瞎说的，也的确不算泄露国家机密。签了它，你们就可以走了。什么瞎说？局座说的那些战机参数都是真的。小同志，别开玩笑了。没开玩笑，最高时速18马赫，无人作战飞行，实现外太空多层变轨飞行，超强隐身能力，还有电磁炮、激光武器等，我全安在玄鸟战机上了。见状，一旁的局座满脸煞白。那不就是说，在航展上我把玄鸟战机所有机密功能都给了你？糊涂啊！那可是华夏的7代机，战略王牌啊！这玩意以咱家的风格，应该再藏几年才对的。秦科长，你确定你要继续听下去吗？以你的保密级别，应该不够吧？闻言，秦墨陡然瞪大瞳孔，后背莫名冒出一股冷汗来。
也就在这时，他接到了来自上级的电话。电话那头严肃凛然的声音震得他瑟瑟发抖。立刻释放张局座，还有道歉。是。与此同时，玄鸟战机的事传遍各大平台。各路网友都纷纷议论局座说话的可信度。就在这时，战呼局内看完我给的发言稿后，局座两眼放光。好小子，这次指不定要把鹰将给忽悠瘸了，不愧是我一眼相中的精英。旋即局座立马发表视频辟谣，相信大家都知道，咱们国家已经研发出7代战机玄鸟了，不错，网上传的各种参数功能都是真实靠谱的。另外，关于玄鸟试飞过程中不小心跑到太空上，把白头鹰的2颗星链卫星给打趴了，在此我代表华夏相关机构正式发表致歉声明，星链卫星纯属玄鸟战机武器系统走火导致，我在此道歉。针对本次白头鹰的损失，华夏将无条件承担所有责任，请白头鹰相关机构立刻联系我方，对赔偿一事进行协商。视频一出，网友们都愣住了。同时，大洋彼岸6角大楼内，一名工作人员激动的手舞足蹈。破案了！报告将军，星链所属298和657号卫星被神秘武器摧毁。华夏正式发表声明，承认其所为。闻言，麦克阿塞将军瞬间金芒一闪，眼眸里闪烁睿智的光芒。蠢货！军方这边通过各种技术手段进行追踪，也没有找到卫星爆炸的缘由。当然，不排除是卫星本身发生故障导致爆炸的缘故。看个视频你就破案了？你先看清道歉声明的发言人是谁再说，这你也信？我驾驶老古董歼8改的玄鸟战机不小心降2颗星链。事后还跟局座发表视频，当面承认错误，并且愿意赔偿鹰将所有损失。鹰将高层得知后称是卫星故障导致爆炸的缘故，因为对方清楚战呼的口碑，毕竟他们不敢相信人是先进的战机，更何况还是特尔克干的。此时6角大楼麦克将军与助理看清发视频的人是局座后怒气冲冲，毕竟这人是那个让他们鹰将干了几件迷惑行为大事的骂人章，还轰炸我们星链，满嘴跑火车的家伙。将军您消消气，您说这会不会是华夏故意放出的烟雾弹？看来你还不是很蠢，记住了，这是计谋，是华夏人的阴谋诡计，目的就是为了打压我们鹰将的士气。话音落下，麦克将军拿出一本名为《孙子兵法》的书籍，冷笑道：兔子好算计啊，居然亲口承认星链是他们轰炸的。我们要是追究的话，那不是承认他们真的研制出了7代机？开什么玩笑！作为地球村长的我们，对隐身空天战机的研究都还停留在 PPT， 他们一个重帝国搞得明白吗？闻言，一旁的助理满脸傲气。损失2颗星链卫星是小，但大国的面子不能丢。将军说的对。你去发布公告，就说2颗星链卫星是因为自身故障而引发的爆炸，与华夏无关。是。说完，麦克将军咬牙切齿：兔子啊兔子，你看我有几分像从前？伟大的鹰将不会再受蒙骗了，哪怕你们把牛吹上天，我们也不信你们真把7代战机研发出来。至于你网上发的特效视频，就留着忽悠你们本地人吧。同一时间，我在航展吹嘘的《山海经》黑科技视频在网上疯传，引发全网炸锅。想笑死我吗？上古之人编撰的神话志怪被他说成黑科技，还说咱们航展首飞的7代机玄鸟战机是从《山海经》获得黑科技研发的，牛逼！难怪局座会特招他入战。与此同时，眉山基地保密车间内，歼20间35总师们在数十名工程师的配合下，正在对玄鸟战机进行深层分析。我操，这发动机难道是传说中的脉冲爆震？看不懂，完全看不懂。天哪，我一个发动机50年老技工都琢磨不出这些机械线路是干什么用的。乖，这驾驶舱盖运用的都是神秘纳米材料，太不可思议了。妈呀，这双翼搭载的武器平台是科幻电影里才有的激光浮游炮吧？工作原理是什么？此刻几位军工科学家聚在一起，发出一声又一声的惊叹，呼吸愈发急促。不敢想这些技术要是能全面运用到我们的战机上，那咱们华夏不得直接原地螺旋爆炸起飞？7代机，这就是我们梦寐以求的7代战机啊！在极致激动的情绪下，一个个都控制不住眼泪。快，立刻上报延平，7代机我们造出来了。此时我跟局座也来到了车间，见状几位航天总师立刻围了上来，纷纷抛出一堆问题。小赵同志，这隐身涂层是什么材料？是如何做到雷达稀薄100%的？还有玄鸟战机的武器系统最大搭载数据为何？还有这引擎采用的什么技术？引擎采用的是高能脉冲爆震技术，武器最大搭载量是歼20的3倍。至于机体金属成分有好几种，比如质子振金、超导粒子钨铬基金等等。闻言，几位顶级航天军工专家彻底懵了，前面他们还能听得明白，后面什么超导粒子钨铬基金几人是真的完全不懂。钨和各元素融合加入超导粒子，还有质子振金，这是什么玩意？拿纸笔来。王老见状，二话不说把自己的功勋笔递了过来。
功勋笔上还刻有某大佬的亲笔题词，国士无双。很快，一份深奥充满物理学的内容握在王老的手中，看到上面内容，王老手止不住的颤抖。在一众总师人手一份内容后，几位老爷子泣不成声，捧着写有公式的纸张，仿佛重达千斤。那个几位总师，我们啥时候能把玄鸟战机领回去啊？话音落下，几位总师眼泪瞬间止住，猛地抬头直勾勾盯着我。局座更是一脸懵，怎么了？玄鸟战机毕竟是我们战护局鼓捣出来的，对外意义是战护道具。后面几天咱还得应对国内外媒体呢。好你个小赵，你看你说的什么话？你们战护局还想领回去，这不是浪费吗？别说玄鸟战机了，我看小赵你干脆也跟我走了。说到这，王老眼神瞬间火热起来。小赵同志，我第一眼见到你就觉得你是个人才，来我们荣飞6院吧，我给你首席研究员待遇，福利待遇什么都好说，你就算右气国保闷熊掌，我都给你搞来。闻言，一旁的元老猛地瞳孔扩大，也跟着吆喝起来。哎呀，小赵，你还是来我们奉天航科3院吧，我们全机构配合你，不出3年把玄鸟量产了，你就是咱华夏7代机总师。国宝闷熊掌算个屁啊！你不知道我们东北菜那以前可都是写在刑法上的，什么猴头飞龙、第3仙，顿顿不重复。好你个老袁，你敢抢我的人？哟呵！什么你的人？一时间口水四溅，两大华夏歼击机总师互相争执起来，反倒是一旁的局座心里是有苦说不出。你们能不能给我留点面子？开什么玩笑？去了你们机构，我还怎么获取探索值？真去你们拿我这金手指不成了摆设。几位总师别争了，很抱歉，我是不会去你们任何机构的。为什么？局座对我有知遇之恩，生是战护局的人，死是战护局的鬼。好小子！见我坚决的态度认定战呼，几人也不好再说什么。可惜了，这样的天才浪费在战呼了。这样吧，小赵同志，玄鸟战机你先借我们1个星期，1个星期后一定还你。这行吧？说完，我把提前准备的玄鸟改装设计图纸和技术方案递给对方。几位总师看后无比兴奋。这是战机图纸和技术方案，你这是把这些技术方案无偿提供给我们？闻言，我疑惑地看向局座，因为我是真不知道，只知道自己被特招入伍，如今在战护局任职也算是军方的人，提供玄鸟战机技术和图纸还收钱的话，就等于变相得利。难道还能有偿不偿？那肯定。必须得有。是的，小赵同志，肯定有，必须有。你可以不要，但是国家不能不给。这次回头我们就向上面汇报。能有多少？按小目标算吧，具体看上面安排。局座给我红头文件申请经费改的歼8模型刚完成首飞，国家就把我的保密权限提升为赤红级，并且对局座在航展吹的7代玄鸟战机功能放任不管。此时战护局内看到我保密权限的局座被吓得汗流浃背，因为此刻我这种级别的保密权限比他自己还高。赤红级战略级别了，这种权限级别不够的调出来都是假的，而且还会触发警报。局座怎么了？没事。局座，你说这保密权限赤红级是啥呀？闻言，局座抢过我手上文件，并露出温和的笑容，眼神火热而又激动。那个小赵同志，你也累了吧？我批你假，你赶紧回家休息休息。见局座态度大变，我满脸疑惑。毕竟他刚刚还因为我用红头文件滥用经费的事生气，还要求我写检讨。可是局座，我还没写检讨呢。我还应该检讨自己没有提供充足的科研经费呢。刚刚跟你开玩笑呢，战呼就咱2人血毛献血，快去休息吧。另一边，眉山基地王老等人盯着电脑上的各种核心技术资料陷入沉思，因为他们完全看不懂。良久，见20总师王老小心翼翼道：“要不咱们动用权限强行征召那小家伙？”我赞同，毕竟那小子放在战呼那个位置就是浪费。他本人不愿意，咱们可以用国家的名义征召他。下一刻，几人恍然大悟，兴奋地登录军方平台提交征召报告。在输入我名字后，几人瞬间石化当场，身体控制不住的颤抖。赵同志的保密权限居然被地精调到赤红级，这下别说征召那小家伙了，人家没来征召咱们都算不错了。与此同时，东部战区某科研基地，看着面前熟悉的研发车间，我感慨万分，旋即收拾好自己的私人用品，准备离开。毕竟这个临时研发车间是之前用红头文件跟东部战区借的。现在玄鸟战机也研发完毕，是该还回去了。就在这时，一声呼喊叫住了我。等等，赵公。男人是这里的基地负责人许愿。比起之前我用红头文件找他的态度，此刻男人对我万分尊敬，只因他刚接到从地精军总司下达的1号文件。这是干嘛？你们车间所有东西我可没拿，你们可以去检查。闻言，许愿连忙摇头，下一秒眼神火热地凑上来。看您说的，都是自家人。之前熔炼战机金属的时候，一晚上用了几10万度电，你可没跟我这么客气过。您说笑了，我刚接到上头通知，这座你用红头文件向我们借的研发车间，现在是你的了，以后就是你的私人研发基地。也是，国家这点眼力和手腕还是有的。赵公，您看下车间还有什么需要改善的地方吗？那个电路太老旧了，必须升级改造。另外，大型吊装设备也没有必须加一个。哦，对了，
食堂包的汤不好喝，能不能请个正宗的越州人来包个老火靓汤啊？没问题。很快，我返回车间休息室，刚准备躺下休息，就被一条短信吓得神经紧绷，立马揉了揉眼睛，只见短信上写着：“尊敬的赵不住先生，您尾号8188的龙卡当前入账1亿元。”这什么情况？难道是昨天王老说的共享玄鸟技术的有偿吗？我刚陷入沉思，局座就打来电话。局座，这钱是……你别慌，这是国家对你的奖励，刚下发我第一时间就给你转过去了。此时局座说话的声音都在颤抖。而且不仅如此，咱们战护局以后每年的经费提高到5000万，不够还可以申请。明白这次你搞出玄鸟战机，上面说了要对你进行荣誉嘉奖，具体在93阅兵那段时间会进行全国全军公开嘉奖。挂断电话后，看着银行卡余额那一连串的人，我兴奋的嘴巴都快抽筋。强压下喜悦后，我打开《山海经》系统查看探索值，检测到宿主宣扬《山海经》量子黑科技，引发世人好奇，获得探索值共826点。这么多，果然局座选择我没错，我被局座选择也没错。1天后，地京某机构正在召集一场紧急会议，相关军情商讨完毕后，总司令肖老直接甩出一份文件丢到各位大佬面前。各位老伙计商量个事办，提拔个小家伙。众人在看到文件上的信息，脸上全是震惊。文件上写着：姓名赵不住，年纪25，单位军总特2科，当前军衔少尉，你提拔少将。肖老这什么情况？少尉直接提到少将，咱军部几十年了没这个先例啊！是啊，这小子立什么功劳了？没听说有人把鹰将总司令部给端了？闻言，肖老也不墨迹，直接把玄鸟战机资料扔出来。这是咱们龙国最新期待机玄鸟的详细资料，你们好好看看。网上还有他从航展垂直起飞的视频，你们也可以看看。在了解完资料信息后，会议室里一片安静。下一秒，5大战区大佬猛地抬头，一个个两眼放光。提，必须提！少将都低了，要能列装全军，我这司令给他当都没意见。太好了，这位小赵同志真是个天才啊！何止啊，绝对是100年一见的天才，一人可抵10个重装合成旅啊！见众人兴奋的脸色通红，肖老嘴角一勾玩味道：最近2天网上出现关于战呼的最新发言，你们应该也都听说了。这我们知道，所以不是战呼，咱们真有。还有个意外惊喜，鹰将那边可能是着急了。为了打探咱们龙国玄鸟战机的信息，1天前，一名代号缪斯的高级间谍意外暴露，被安全部门的同志抓获。这人是近几10年来咱们抓捕的最高等级间谍，其职位隶属总司后勤科少将级别。一席话听得众司令们神情凛然。战呼局这次可是立了大功，所以总司这边制定了一个计划，我们打算继续让战呼编排相关新闻，比如过几天，咱们让战呼局在整个龙国正在研发机甲的噱头，好好晃一晃对方眼界。5大司令闻言纷纷表示赞同。肖老这招妙啊！所以这位小赵同志必须提拔，一来是为了嘉奖他这次的巨大功劳，二来把他推到明面，反而不会让西方各机构怀疑。很快，一则提拔令直接下达到魔都战呼局单位。收到提拔令的局座满脸惊骇，彻底傻眼了。这小忽悠一下就干到跟我同级了。此时，另一边科研基地休息室，我打开系统商城看看刚获得的826点探索值能换什么。同时啊，反引力飞行器兑换需要500万点探索值。